高尚的联盟由艾泽拉斯中崇尚勇气与正义等理想的各大王国组成，而你正是隶属联盟的成员。有支联盟远征队前往新发现的岛屿探索，不久前突然失联了。身为勇敢新兵的你，加入了从暴风城出航的拯救行动。接下来， 得靠你找出失踪的远征队，然后带他们回家了。为了联盟。 是的，母亲。盖瑞克船长，巨魔使用死灵法术，打算复活一条龙。他们需要我们来当祭品，才能使用那种法术。仪式就要开始了。开始了。他们要用收集到的生命之力来复活这条龙。那我们动作得快。新兵，士兵盖瑞克，无论面对什么灾难，联盟永不放弃希望。 我们会在巨魔完成仪式之前阻止他们。出发吧。
成功了，巨魔跟龙都倒下了，风暴也散去了。行兵，准备好离开城塞就跟我说，我们得想办法回暴风城，不准擅自离开。你看，联盟增援来了。你们在这里呀、啊？我们一直试着突破风暴。我们有任务要完成，保持做得很好，新兵，骑上狮鹫兽飞回暴风城吧。这座小岛总有一天会从黑暗仪式的伤害中恢复。这里是暴风城，崇高联盟的首善之都。来自世界各地的联盟种族成员都会来到暴风城进行各式各样的贸易与外交协商。他们常年与凶残的部落为敌，冲突随时一触即发。但无论遇到什么样的困难，暴风城的英勇士兵都会挺身面对。身为熊猫人，你一直祥和地待在名为神真子的漂流岛上，但是你潜藏着无畏之心，渴望踏上旅程。艾泽拉斯面临着无数危机，需要勇敢的英雄起身捍卫世界。为了联盟，为了联盟。我们一起经历了不少，